今天将会获奖的金雀奖最佳男主角就是唐飞先生。谢谢大家。别急，啊！为什么要送这种礼物给我？像你这样子的变态，我每年都不知道要见多少。你干什么？今天呢，真的好开心啊！哦，他人超级 nice， 而且笑得好温柔，声音又特别特别的好听。哦，今天晚上真是太开心了。像我最讨厌的就是演戏，因为我根本就不想演戏，只想好好的做一个歌手，好好把握住机会。即使有一天全世界都不相信你，也要相信你自己。妈妈，我是简溪。简小姐，如果你再纠缠不休的话，我会报警追究你的法律责任。我这儿不培养偶像，只培养演员。演员的梦呢，不是谁都可以做的，特别是你这种人根本就没有资格。这个女孩的表演平淡无奇，在戏里你给不了我要的那种感觉。你别让我每次都从别人的口中得知你的消息好不好？我一定要把你所有的东西全部夺走。总有一天他会因为给了我这个机会而痛哭流涕。